今年开始回来就发现之后就长了一个小狗，哎，有些地方连 NPC 都没有，跳 NPC 来把卡给你，我这是走一走到你就把卡给他刷上去，这我知道。高铁上面应该有信号吧？有上网的吧？有我本来有四 G 的。有五 G 的还是？对，我要下一部电影啊！我的我以前不记得跟我聊，应该看搞部电影，看看我操什么？不是一上高，一上高铁不直接睡吗？他们两个睡也想多了，这两个不睡觉。